匆像一阵风，多少故事留下感动。大家好，我是春，湖南骑行新疆，今年23岁了，目前正在一人一车一狗穿越羌塘无人区。兄弟姐妹们、大哥大姐们、爷爷奶奶们，走不动了，今晚要下大雨了，下雪了，不敢往前面走了。老弟又找到一个3+8大宾馆，不住这里就没地方住了。在西藏野生动物太多了，住里面也是为了防风防雨保暖呀。好了，废话不多说了，实打实的打扫一下，今晚睡里面了。希望刷到视频的大哥大姐们、兄弟姐妹们，帮老弟点个赞、点个关注呀，感谢你们支持了，爱你们。